因为工作就必须放弃梦想吗？许多人出了社会，面对生活的压力，向现实低头。为了工作与生活而放弃梦想，让回忆只剩下遗憾。热爱跳舞的我，也在梦想与工作的道路上迷失了方向。我不要让工作绑架我的梦想。所以我决定改变自己，不要让梦想被工作打败。不管未来是什么模样，走出自己的方向。闪亮的梦想，掌握在我手中。你无法回到过去重新开始，但你可以从现在开始创造全新的未来。我是陈德森，我在国泰人寿，让梦想与工作一起前进。